这是电源，除了接上面3根电源3个电源，那个你要接的是这3根啊，只接那3根，别的不用接吗？别的呢？下边这里边接3根，接这儿，就这3根是你必须得接的，这3根。它有号吗？上面有号吗？这是这个线是往这个机器里边走的，这个线是往。一个带上线。编上号行了，对号入座行了。行。别的你带上吧，行吧？把这个线给带上。把这个线带着。别的线呢？别的不用管了，都有。就只有2个电机是吗？对，只有2个。就2个电机你编上号就去了，自己接就行了。行，好嘞。启动、停止、急停，这个是刹车。调速。哪个的刹车呀？这就是关它的刹车啊。上面这些呢？上面这些代表什么？上面这个电流。限速就是它的速度嘛。它是刚才不是我们调节的是力矩设定，就是它的力气嘛，都是调它的力气的大小。它一按设定的话，它出来数字了嘛，可以上来输入行了。我怎么知道我调多大速度呢？它根据它铁丝直径调。铁丝直径小就对，铁丝直径小的话要调力矩小点，要不都断断了，都拉断了。要铁丝直径大的话，不是你拉断了，你就把它按设定。对，这出来以后，你可以把15变成10。如果丝儿粗的话，你可以变成10啊。如果丝儿粗的话，我们就调的大一点；如果丝儿细的话，就调的小一点，对吧？对。光调这儿，然后那个变频器那边调吗？那个不用调，这个跟这连着的。这是调速的，数字越大，它的速度也越快。绿色的是启动，红色的是停止，这个红色的是急停。这里是手动和自动。机械启动。多少油放什么油啊？齿轮油38公斤。齿轮油38公斤。对。齿轮油稀一点的还是降一点、稀一点的？要稠一点，重型的。就重型的，稠一点的，必须要放这个。在哪儿放呀？把这个房本打开以后看到了。房本打开就看到了行，必须要放，要不放的话就不能用的。对。适宜的可以说临时试试。行，这里面有减速机，里面放油。行。还有这上面这个轮子没用到是吧？上面这个。因为它这轮子没用到。用不到，但标准的就随有。行。这边好看，要不你卸了以后这边更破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是气动的是吧？一直都是气动的。它怎么用啊？你能示范一下吗？就慢慢的把它放下去。对。咱这边不下去了吗？然后这边就上来了。行，好嘞。这用多大的气儿啊？还是都可以啊？最少是4个压。4个压的。最少4个压的。行。这个就打在地上呗，把这个膨胀螺丝打到地上，对吗？膨胀螺丝打在地上，然后这个也是膨胀螺丝，这个也是膨胀螺丝是吧？这个不用管。行。
过不去应该，它这个丝儿得弄一下。我放的时候，我正着放还是反？我怎么放？这样，这么放进去？有字儿的在正面。行，好嘞。